台湾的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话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好朋友国情就你探讨民间流传一本歌册，宝岛新台湾歌，四句人咧讲台湾的历史，讲对日本介管台湾怎样生活的苦楚。四句人讲，日本罪恶上顶当，上咬刻薄台湾人，白脚白手袂叮当，随便甲咱献耳空。日本今日的失败，也是做歹想乱来，事事对咱真使歹，败贱百姓化应该。日本的警察威胁真重，较早老辈拢有讲互下底仔听，所以随便就甲咱献耳空，到落尾手。咱知影讲第二次世界大战，日本战败，经过放送头拉里奥报送出来，天皇录音，日本天皇家己宣布讲投降，这件代志，互台湾百姓听到讲应该啦，安怎样糟蹋咱台湾人，事事对咱真使歹。尤其日本会分一个讲内地，分一个讲本岛，就是讲日本还日本，台湾还台湾，阶级有争差。日本人读小学校，台湾人就读公学校；日本人读一高女，台湾人就读第二高女。四句人，我有标明这个内容，你继续甲听看卖。着到今日才知苦。行为做了伤过粗，分讲内地共本岛，职权滥用真糊涂。代志明明是冤枉，当行承认较有功，毋认不时行共讲，行事亲像活阎王。哦，国情头拄仔就咧讲日本甲台湾人分别开，东京的大阪的，迄拢叫做内地。啊，干那台湾这个殖民地讲叫做本岛，有影你看日本人迄个时阵管台湾的时阵，真侪遮个官厅的文书，遮个书类，拢嘛写是咧本岛人就是咧称呼台湾人。哦，原来内地迄当阵是安尼先伫咧应用哦。安尼咱若无做人的殖民地，无食人的水米，咱若称呼讲人叫做内地，即句话原来无啥会通哩，无毋对。这正宝岛新台湾歌咧记载讲日本人迄当阵安怎样另眼看待台湾人，甲台湾人区分，将台湾人当作二等的国民，尤其刑事伫咧刑人，有当阵你食骹煎，有当阵用淋，有当阵用煎，有当阵用讲的。宝岛新台湾歌，国情会伫解文说理继续招你探讨甲参考，感谢。